大师级别的嘛，又11点了，准备起床了，兄弟们，收拾，准备睡了，兄弟们打一枪换个地方啊，装备收拾好了，走，走，对不起了，哎呀。房间的水没有不行啊，兄弟们，今天的骑行正式开始了啊，导航高清，骑行正式开始，不要开太快哟，别想着起飞哟。前面向右转啊，右转进入祥和路，看看沿途这个路上有没有吃的哟。吃上一次，早饭没吃，中午饭没吃，现在快11点、12点了。前方沿祥和路继续骑行，大约840米。这家羊肉粉啊，兄弟们。羊肉粉大份的。啊？羊肉粉大份。看起来还行啊，兄弟们，12块，然后3.5块，15.5块，尝一下味道，看起来真的可以。味道可以的，兄弟们，满分10分能给个8分，应该可以的。有了个贵州羊肉粉那个味道了，感觉是贵州人开的。吃饱喝足，准备出发了呀！今天也热啊，兄弟们，有点难搞啊。兄弟们，现在是沿着 G322-2028 走啊。总是一副弱不禁风闹钟的样子，擦干泪不要怕，至少我们还有梦，那个风雨中是点头，擦干泪不要问为什么，渐渐地忽略了父亲母亲和故乡的消息。哎呀，我靠，你也没有了。我记得我今天骑了很长时间了，怎么才骑了15公里啊？哎，骑不动了，歇一会吧。啊，
搞个小狼子提提神。听见谁诉说？他说风雨中这点痛成什么？擦干泪，不要怕，至少我们还有梦。他说风雨中擦干泪，不要问为什么。来，小老弟们先吃上一只。嗯，好。又起水泡了。明明戴着这个套，这个袖套的呀。完了，再来一根小快乐。搞完小快乐。是吧，喘一口气就可以出发了，继续上路。这有个稻草人哟，啊，我刚还以为是个老农呢。刮了瓶大水啊，然后一瓶小红牛，啊，热死了。是吧？到五门界了啊，兄弟们，你们看这个山啊。这个绿色覆盖率好高啊，广西这边都是。完了，跟着导航走，这啥地方？兄弟们扛不住了。啊！今天至少骑了65公里啊！啊，飞掉了！现在是晚上的7点钟了。今天一共骑了65公里啊，人都干报废了，兄弟们。是你透支了，办我钱啊，兄弟们。今天这个状态开个旅馆不过分吧，兄弟们。是吧？平时都是骑30公里、25公里、20公里，今天65公里了，是吧？咱们看一下附近的露营点啊。这一个37块钱的露营点啊，但是没空调啊。没有空调的要37，有空调的要53，咱们拍个53的吧，啊。标准单人间。OK, 露营点搞好了啊。这里那个露营点还有 3.9 公里啊，兄弟们。咱们走吧。到地方了啊，兄弟们。这个叫什么城乡镇嘛。现在已经晚上的7。有没有停车的地方呢？这里吧。哎呀！从广州过来的。慢慢骑啊。有什么是吗？508呀，兄弟们，离了海界了，一点力气都没有了。到了，这就是508哟。这车速蛮大的哟。还行，空调给它打开。只启动。兄弟们该说不说了，这个53块钱的小房子还行。主要是有空调，其他的没什么。然后今天差不多骑了69公里，差不多70公里啊。真的骑了70公里。啊。
好累好饿呀，还要剪四斤，马上八点了。行了行了，这个天冷，先回家。